各位同學，大家好！很高興又跟大家見面了，我是嚴老師。首先呢，歡迎大家來參加今天的 HSK 5級考前輔導。今天我們考前輔導主要內容其實是要說一說我們的書寫部分。之前老師已經跟大家說過了書寫的第一部分，對不對？就是給你幾個詞，讓你把它組成一句完整的話。在第一部分，其實很多時候要用到我們的語法知識，你得知道這是一個什麼詞，把它放在什麼位置，漢語當中應該怎麼說，對不對？所以關於第一部分一些語法方面的問題呢，希望大家如果有時間的話，還可以回去再聽一聽。今天開始我們要一起來說一說漢語書寫的第二部分。第二部分其實可以分為兩個小部分。第一個小部分同樣是給你幾個詞，給你幾個呢？給你5個詞，讓你寫一段話。然後呢，第二小部分是給你一個圖片，讓你結合着圖片來寫短文。從今天開始之後的一些課，我們主要說的是第一部分，結合詞語來寫一篇小短文。說到結合詞語寫一篇小短文，有什麼要求呢？說到這兒提醒大家一句，請大家把你們的寫作時間盡量控制在15分鐘左右，因為你還有另外一個80字左右的小段落要寫。之前呢，你已經用了很長的時間，完成了我們的排列組合，所以在這一部分上不要花過多的時間，盡量控制在15分鐘比較好。當大家如果是用網絡答題的話，其實你們還是很幸運的，因為在網絡答题的時候，你需要敲键盤，对吧？敲键盤比寫漢字的速度就提高了很多，所以還是建議在高級別的時候，因為你們要寫很多的東西，所以參加網絡考試可能會更具有優勢。而參加書寫的朋友呢，大家也不要太着急，其實80個字也不是特別多，你們只要合理的安排好時間也是足夠的。好，接下來廢話就不多說了，我們一起來看一看我們最主要的內容，也就是大家最關心的如何答題。這道題考什麼？我應該注意什麼呢？好，我們一起來看一看。說到第二部分呢，有的同學又說了，準備這一部分其實覺得挺難的，為什麼呀？我有一些學得不太好的地方，比如說我詞彙量不夠，我對這個詞的用法把握不太好，語法基礎呢比較弱，不知道應該怎麼寫漂亮的句子，時間不夠用，然後拿到這5個詞，我不知道應該寫什麼。乍一看，這5個小方面都是大家答題拿分的一個什麼呀？阻礙、攔路虎，對不對？那老師說其實分析一下，你看一看你到底哪一方面欠缺。如果你是覺得自己詞彙量不夠，你不熟悉詞的用法呢，老師說這個是你的硬傷。什麼叫硬傷別人幫不了你，你得自己努力。你要學習大綱詞，大綱詞要記在腦子裡，認識它，知道它怎麼用，多閱讀多積累一些表達。那剩下的這3個呢，語法基礎弱，時間不夠用，不知道寫什麼。恭喜你，你還是有救的。怎麼說呢？說到這個語法基礎弱一方面，如果你還有時間，回去聽一聽我們寫作第一部分的課，看一看這些語法應該怎麼用，是怎麼來表達的。如果你時間不夠老師給你一個簡單粗暴的方法，那就是直接寫簡單的句子。雖然說寫簡單的句子文章不是那麼漂亮，但是出錯的概率小，錯誤少了，其實你的分數也不會低。那時間不夠用，不知道寫什麼怎麼辦？時間不夠用證明你缺一點技巧。所以聽我們的課，掌握一點技巧，再多加練習，相信你一定可以在規定的時間內完成這道題目。那說不知道寫什麼呢？同學們發揮你們的想象力吧。首先用那幾個詞找一個話題，找一個自己能夠寫出來字兒、寫出來文章的話题，接着充分用你的想象力來完善一下你這篇文章。具體怎麼說，我們通過一些練習慢慢的來看，不要着急，一步一步來。首先介紹一下這道題主要考什麼，給你5個詞，對不對？比如說俱樂部、教練、
胡同、收穫和平均5个詞，然後讓你寫一段話。這段話有什麼要求呢？字數的要求，80個字左右。除了寫一段話有字數的要求，大家還應該注意什麼呢？我們一起來看一看，一共有6點，敲黑板很重要。寫作考試的時候一定要把這6點記在心裡。哪6點呢？我們看第一點，給你5個詞，你5個詞怎麼樣？都給你了，你一定要用，對不對？保證自己把5個詞呀都用了。除了用詞兒呢，當然要用對了，用錯了那不是白用了嗎？所以第一點，5個詞都要用，而且保證這5個詞所寫的那幾句話一定要是對的，因為它就是考點。第二呢，說給5個詞，有人說1、2、3、4、5，那我應該從1寫到5嗎？當然不是，我們應該按照你自己的思路，你想怎麼寫怎麼寫，可以把第3個寫在第一個，把第一個寫在最後一個，隨便，只要你用到了這5個詞，都用對了就可以了。但是在這裡要提醒大家的是什麼？寫句子要有什麼？有標點符號。而且標點符號不要只用逗號和句號，你應該用得多一點，逗號、句號、逗號、句號，不要一逗到底，好不好？難道你在逗老師嗎？不要一逗到底哦。這個具體關於標點呢，我們之後的課會有專門的介紹，所以大家耐心往下聽。第3個就是你在寫一段小段落的時候，雖然只有80個字，但是一定要有主題。到5級了，水平很高了，寫一段話不要東說說西說說，老師看完不知道你到底在說什麼，是不是？你要有主題，要有邏輯，相信這個難不倒大家，只是在這裡給你們提個醒。第4個就是老師不建議大家在一個句子當中用很多個詞。為什麼這麼說呢？你詞用的多了，可能2個詞、3個詞用在了一句話裡，用對了一個，萬一有一個用錯了呢？是不是會影響到你的考試成績？所以盡量拆開寫，把它分着寫在不同的小句子當中。下一個就是字數人家都說了，讓你寫80字左右，所以考試的時候不要當英雄，不要多寫，寫到75到90之間就可以了。寫多了容易出錯。雖然說寫多了顯得你好像侃侃而談，說的很多，但是言多必失，寫作也是，寫多了容易犯錯，犯錯了會影響成績，所以想說的時候多跟老師聊聊天，考試的時候寫夠80字左右就可以了。最後呢，再看第6個，非常簡單的3個字，一共6個，那就是先簡單，一共7個，一共是3、4、7個字，先簡單再高大上。怎麼說？先寫簡單的句子，保證句子能寫對了。如果你水平高的話，我們再寫那些漂亮的加分的句子。好，我們來看一個題，還是剛剛的那5個詞：俱樂部、教練、胡同、收穫，還有平均。看到這幾個詞，不知道大家是怎麼做題的？一起來跟你們分享一下老師是怎麼看的。首先一看，俱樂部、胡同、教練這3個詞兒好像比較簡單，都是名詞。說到俱樂部，我能參加很多俱樂部，對不對？說到教練，當然去參加俱樂部，比如說體育俱樂部、象棋俱樂部，有教練，對不對？有教練一般是體育類型的有教練，教練在俱樂部裡。那胡同呢？胡同是一個地點吶。我說這個俱樂部正好就在一個胡同裡，可不可以？可以，發揮你們的想象力，多想一想各種可能性。收穫呢？在俱樂部裡跟着教練一起練習，是不是有收穫呀？最後剩一個，這詞兒比較難，平均。平均怎麼說呢？我們說平均就是把一些事情分成相等的幾份，對不對？你去俱樂部多長時間去一次平均每周去2次，每次運動多長時間呢？平均每次運動40分鐘，是不是？這樣
我們首先通過幾個比較簡單的詞定了個主題，然後慢慢的把其他的詞呀放在你這個主題裡。只有了主題，你不管寫什麼東西，都要圍繞着主題來寫。你的小論文吶、小段落啊就不會散，它呀就是有主題的。然後啊，你寫的有邏輯一點，一看呢，老師就會非常喜歡。那麼看一看老師寫的這個小段落。我參加了一個乒乓球俱樂部，用到了俱樂部，什麼俱樂部？多說了一句乒乓球俱樂部。接着看，這家俱樂部就在我住的那條胡同裡。第二句用到什麼詞了？用到了第三個胡同。剛剛說了胡同是地點，所以呀，可能啊正好把這兒放在俱樂部在哪兒？在胡同裡。哪兒的胡同？我住的那條胡同。這裡有專業的乒乓球教練，有很多熱愛這項運動的朋友。哎，說到俱樂部，又想到俱樂部裡有什麼？有教練，哎，有一起鍛鍊的朋友。一個呀是乒乓球教練，教練怎麼樣？很專業，專業的乒乓球教練。還有呢？熱愛這項運動的朋友，大家都喜歡乒乓球，所以呀，一起來參加這個俱樂部。好，接着往下看，進入俱樂部以來，平均每個星期都會有一次活動，我的收穫很大。這句話用到了我們比較難用的一個詞，哪個詞？最後一個平均，他說的是什麼？哎，說這個俱樂部呀有活動，對不對？多久舉辦一次呢？平均每星期呀都有一次活動，是不是想到了俱樂部？主題是俱樂部，我們說平均可能是時間方面的、距離方面的，這裡正好形容一下。哎，我們時間方面多長時間有一次活動，很巧妙的就用起來了。再看最后一句，我的收穫很大。既然有活動，你參加了俱樂部，有教練，對不對？你一定會有收穫，很好。所以呀，這麼一篇小小的段落，正好把5個詞都用到了，而且說的呢是一個主題，說的呀還很有邏輯，字數啊也不太多。這個就是我們如何來做這樣的一道題。好，具體的再來了解一下，每一步應該怎麼做呢？說第一步啊，老師說5個詞，總有那麼2、3個你認識吧？總有那麼2、3個是簡單的，是名詞。所以呀，找找詞性，看一看哪個比較熟悉，一看就是好哥們。哎，我認識他，那麼用它來確定你的主題，好不好？哎，記住了，找簡單詞，用它來確定主題之後，剩下的詞啊都要圍繞着你確定的主題來寫，剩下的句子也都要跟你的主題相關。接下來排順序，寫句子，哪個詞兒簡單，先寫它幾句話，看一看呀，用哪個詞寫，用那個詞寫什麼句子，然後慢慢的發揮你的想象力，句子呀就多了。第3步，寫完了之後怎麼樣？一定要讀一遍哦，跟大家做第1部分的題一樣，寫完了不要着急，用完了這5個詞兒，不要開心的太早，讀一讀，找一找5個詞都用了嗎？那幾個句子都寫對了嗎？哎，字數呢，夠不夠80個字啊？寫太少了是會扣分的，所以最後讀一讀，檢查檢查。下邊我們來看韓式給大家一個例子，用到了5個詞，一起來看一看。宿舍、理解、開心、坦率，還有幫助。不知道你們看到這5個詞，腦子裡想的是什麼呢？我們說看詞性定主題，哪個詞比較簡單？哎，宿舍，哎，簡單。開心，好，今天很開心，也簡單。幫助也經常用，感謝你的幫助，對不對？那看一看，說到宿舍，那我們找個主題吧。你們想到的主題是什麼呢？老師想到的主題啊，其實是跟學校有關的，跟學校的宿舍有關的，宿舍裡的生活，對不對？可以，哎，直接用這個
題目當中給你的詞就把主題定好了。那說到宿舍的生活，過得開心不開心呢？是不是朋友們、宿舍的同學們、舍友們怎麼樣？你的同屋呢？他們是不是坦率的人？會不會經常幫助你？他們理解你嗎？或者說你在學習當中有不理解的地方，他們會幫助你嗎？這樣是不是把這幾個詞都串起來呀？好，一起來看一看這段話吧。上大學的時候，我住在學生宿舍裡，在那裡我認識了3個特別好的朋友。第一，三個小句子，对不对？上大學的時候告訴了你一個時間、地點、人物，經常說小故事呀，要有這幾點：時間、地點、人物。上大學，時間、地點。我住在哪兒？住在學生宿舍裡。認識了人呢？認識了3個好朋友，他們怎麼樣？看一看，他們呢都是非常坦率的人。評價這個人怎麼樣？3個人都很坦率，用到了我們的詞坦率，也常常幫助我，不僅坦率，還很熱心。表現在什麼地方？經常會幫助我，又用到了幫助。接着往下看，什麼幫助啊？學習漢語的時候，如果有不理解的地方，我都會問他們。都說要幫助你了，怎麼幫呢？你是來中國學習漢語的，學漢語的時候就會有不理解、不明白的地方，對不對？所以你就會去問他們，他們呢也就會幫助你。最後說一說，怎麼樣和他們住在一起開心嗎？開心，都是坦率的人，都是樂於助人的人，所以和他們在一起住真的很開心。又是一個短短的段落，用到了5個詞，當然也是有主題的。說的是什麼？說的是學校或者宿舍的生活。好，檢查一下5個詞都用到了嗎？用到了，字數夠不夠呢？老師數了一下，加上標點符號，一共88個字，夠了。也不多，也沒有超過90，所以差不多寫到這兒收筆吧。這個小段落就完成了。好，我們接着再來看一看，大家拿到5個詞，應該寫什麼樣的內容呢？在這裡給大家分享2個方面。第一個就是你可以寫一個小故事。寫小故事一定要交代的是什麼？交代清楚時間、地點、人物、事情的起因、經過、結果，6要素，對不对？盡量多說一說，每要素說一句都6句話了呢。一個要素說10個字，是不是也都60個字了呀？所以一起來看一看具體怎麼用。給大家一個例子，先来給你們20秒鐘的時間讀一讀，發揮你們的想象力。定一個主題，想一想用什麼詞來定主題，定的主題是什麼？好，一起讀一读。結賬、乾脆、感謝、零食、海鮮。對於你們來說，哪個詞簡單呢？想用哪個詞定主題呢？老師覺得這個海鮮看着不錯，吃的。那我們這段話就聊一聊吃吧。那吃的時候發生了什麼呀？吃完了要結賬，結賬。那零食，可能零食有事兒，所以呢，再發揮你的想象力，乾脆做了什麼呀？感謝。為什麼要吃海鮮呢？是要有什麼事情要慶祝嗎？是別人幫了你，你要表達感謝嗎？或者你吃海鮮的時候發生了什麼事情，別人提供了幫助，所以你要感謝別人呢？都可以。所以說在做這道題目的時候這個就是每個人写出來的答案都是不一樣的。老師呢只是給大家寫一個老師的小故事，你們可以写你們自己的小故事。当然也希望大家寫完了之後
跟老師分享一下，老師幫大家看一看，哎，哪句話寫得好，哪句話需要再修改修改。每個人的思路不一樣，所以不希望大家看完老師的例子就忘掉了自己的想法，一定要有你自己的故事。好，那老師現在沒有辦法了解你們的故事，但是可以讓你們知道老師的故事，一起來看一看吧。昨天吃飯忘記帶錢包了，是同事幫我結賬的。為了表達感謝，今天請他吃海鮮。剛在餐館點完餐，同事就接到了老闆的電話，需要臨時加班，得趕回公司，所以我倆乾脆把海鮮打包帶走了。讀完了這個小段落，找一找老師在這個段落裡，告訴了你們什麼呢？時間，首先什麼時候吃的？今天吃的。地點呢？是在餐館。人物，有老師，有我，還有同事。起因呢？為什麼去吃海鮮啊？昨天忘記帶錢包了。吃飯的時候沒有辦法自己結賬，所以是同事幫忙結賬的。你為了表達感謝，要請同事吃海鮮，為了也是正好告訴了你起因，對不對？經過呢？那吃海鮮的時候發生了什麼？同事接到了老闆的電話，需要加班，所以得趕回公司。趕緊回去加班，這個是經過。那要加班，結果剛點了海鮮，結果怎麼樣？結果乾脆把海鮮打包帶走了。這個就是6要素：時間、地點、人物、起因、經過、結果，6要素都有的一個小短文。這個短文用到了5個詞，讀一讀，再檢查檢查，是不是都用到了呢？結賬。幫我結賬，用到了第一個結賬，對吧？表達感謝，第3個，請他吃海鮮，最後一個，需要臨時加班，臨時就是正吃，本來呢是打算吃海鮮，對吧？突然有一件其他的事情要加班，是臨時的，沒有想到的，對吧？所以要趕回公司，想了想怎麼辦？非常果斷，那我乾脆乾淨利落，直接打包帶走，不在餐館吃了，是不是啊？所以這樣5個詞小短文寫了多少字呢？一共寫了83個字，加標點，完全符合要求。這個就是給大家一個例子，跟着老師再來看看下面一個題目。還是請大家讀一讀，想一想。通過這5個詞，你們能寫一個什麼樣的小故事呢？一起來看一看這5個詞吧。宿舍、陌生、溝通、適應、心情。簡單的是什麼？宿舍很好，告訴了你一個地點，所以也有可能是關於學校生活、宿舍生活的。陌生呢，感覺周圍很陌生，是不是？環境，新的環境比較陌生。還有心情，剛到宿舍，陌生的環境，可以說一說你在學校心情怎麼樣？最後你適應了嗎？你跟別人溝通，說了說你遇到了什麼？通過溝通，你適應了嗎？對不對？整個也是可以把它串起來的。主題就是討論學校的生活或者宿舍的生活。想一想這個故事裡，你希望它是什麼時候發生的？在哪兒發生的？除了你，還有誰？故事裡為什麼有這樣的故事呢？
這個故事發生的經過是什麼？最後有一個什麼樣的結果呢？好，不知道大家的故事是什麼？先來看一看老師這個小故事。剛到中國的時候，對新的環境很陌生。首先先告訴你們，這個是發生在剛到中國的時候。那會兒發生了什麼呀？對環境很陌生，因為環境都是新的，你不熟悉，所以對新的環境很陌生。那時我的漢語不太好，和別人溝通有困難，感覺很苦惱。那個時候環境陌生，還有什麼原因？我的漢語還不太好，剛到中國是來學習中文的，所以水平還不太高，漢語水平不太好，就有什麼樣的結果呀？你跟別人溝通的時候，是不是有點困難？你可能聽不懂別人說什麼，你也沒有辦法用漢語表達自己，所以和別人溝通有困難，導致感覺很苦惱，心情不太好。宿舍的同學知道後，經常幫助我學習漢語。在這兒是告訴你，後來宿舍的同學知道我有苦惱了，他們就做了什麼？經常幫助我學習漢語。慢慢的，我適應了新的生活，心情也越來越好了。所以整個這個小段落，首先呢是刚到中國的時候，時間地點，對新的環境陌生，一定是在學校，有我人物，有我还有誰？宿舍的同學，很好。起因呢？对環境陌生，漢語不太好，所以我的心情也有點苦惱，感覺很苦惱。有了這個原因，同學知道了，他就幫助你，然後結果呢？有了同學的幫助，我適應了新的生活，生活適應了，心情怎麼樣？還很苦惱嗎？當然不苦惱了，有朋友的幫助，又是新的生活，充滿了挑戰，慢慢的又適應了，所以心情也越來越好了。我們再來讀一讀，檢查一下句子對不對，5個詞都用到了沒有？一起來。剛到中國的時候，對新的環境很陌生。那時我的漢語不太好，和別人溝通有困難，感覺很苦惱。宿舍的同學知道後，經常幫助我學習漢語。慢慢的，我適應了新的生活，心情也越來越好了。怎麼樣？句子對嗎？5個詞都用到了嗎？寫的字兒夠不夠？一共84個字，字數也夠了。好，檢查完畢。好，這道題也就答完了。我們說除了可以寫一個小故事，今天老師一共要跟大家分享2種不同類型的文章。第一個是小故事，第二個是什麼呢？第二個是寫一個觀點。看到這5個詞說把它編一個故事有點難，時間、地點、人物、起因、經過、結果，這幾個詞很難都用到，對不对？那我們還可以寫什麼？寫觀點。一般來說HSK 5級的考試當中，寫故事、写觀點是2個比較主要的。掌握了這2個方法，其實那些考題你都可以輕鬆的去答了。故事或者觀點，你看它更適合哪一個，你就寫哪一個。那寫觀點要告訴別人什麼呢？寫觀點你要告訴這個觀點發生的背景，你為什麼有了這個觀點？說一說背景是什麼？有什麼現象？有了這個背景，發生了具體什麼樣的事情呢？看完了現象，再說明一下句子的段落的結尾，一定要表明你的觀點，不然怎麼能叫寫一個觀點呢？一起來看一看第一個練習題，還是給你們5秒鐘吧。先來看一看這幾個詞。
好，時間到，一起來看一看。第一個通訊，第二個促進，第三個隨時，第四個距離，第五個普遍。看完了這5個詞，想寫個故事，是不是有點難？那沒關係，我們寫什麼？寫觀點，說一說，簡單的詞是哪一個？通訊是個名詞，想怎麼用都可以，句子前邊做主語、做賓語都行，所以通訊相對來說比較好寫。通訊怎麼樣？說到通訊啊，現在大家一定都離不開它，對不對？發展得非常快，所以呢，有了方便的通讯方式，人與人的距離變得小了，也可以促進我們的交流了，很方便，交流促進了，怎麼促進的？隨時都可以，電話聯繫，對不對？普遍呢？什麼普遍？你要打電話，手機普遍，還有網絡也很普遍，是不是？整個我們的主題就是聊一聊通訊，說一說通訊的方方面面，說什麼？說一說通訊發展了，什麼變得普遍了？這個東西普遍了之後呢，它有什麼好的地方？促進了什麼？具體的表現是，你隨時可以做什麼？然後距離是不是拉近了？這個呀，就是老師的思路。不知道你們的思路是什麼？不管了，你們的思路呀，慢慢整理。自己看到這樣的題，短時間之內呢，也不会把它寫成一個小段落，但是需要你們跟着老師往下走。結束之後，再用老師說的方法整理你的思路，寫一個80字左右的小段落，好不好？好，先來看一看老師寫的小段落吧。隨着科技的發展，通訊越來越發達，手機也越來越普遍。交代了你一個背景，是不是？通訊發達，然後手機普遍是怎麼樣啊？現在呀，科技非常發達了，對不對？隨着科技的發展，科技發展得很快，有了科技，我們的通訊也發達了，手機也普遍了。所以第一句啊，一般交代一個背景，做好鋪墊。有了這句話，我們下邊要說的一看就很明了了，一定是說通訊的，說手機的，对不对？接着往下看，只要有網絡和電話，不管距離有多遠，你都可以隨時和朋友聯繫，是不是一個現象？有了什麼？我們說你想聯繫，通訊發達，手機普遍，科技發展到底表現在哪兒呢？是不是有網絡了，有電話了？那有了網絡，有了電話，你又能做什麼呢？不管距離多遠，你都可以隨時和朋友聯繫，想什麼時候打電話給他就什麼時候打電話給他，只要時間方便就可以，对不对啊？然後不管他在哪兒，你現在在中國，你們國家的朋友當然也可以電話聯繫，網絡、微信是不是都很方便呢？這個呀，就是一個具體的現象。隨着呀網絡的科技的發展，通訊的發達，手機的普遍，有了一個具體的現象，就是不管什麼時候，不管距離有多遠，你都可以隨時和朋友聯繫。所以，觀點來了，所以之後是觀點，要總結了，說了什麼呢？發達的通訊不僅方便了我們的生活，也促進了人與人之間的交流，是不是啊？在這裡在這裡要跟大家說的是，最後呀，一定不要忘記什麼？不要忘記要來一個總的表述。中國人寫文章總分總，首先一句話交代清楚你要說什麼，下邊分着來說一說，有哪些方面可以證明你說了這句話呢？最後呀，一定要總的再來加一個總結的句子，說一說你的觀點，總結一下它怎麼樣？發達的通訊怎麼樣呢？方便了人們的生活，方便了我們的生活。為什麼呀？不管距離多遠，你都可以和朋友聯繫，很方便，對不对？還有什麼方面呢？也促進了人與人之間的交流。
正因為有了發達的通訊，你可以和不同的人隨時隨地的保持聯繫，我們的交流是不是也越來越多了呢？正因為有了科技的發展，通訊的發達，老師才可以在這裡和大家一起交流一下我們 HSK 5級的考試應該怎麼考，對不對？這就是我們所說的呀，觀點，一個小總結，說明你對這件事情的看法是什麼。這樣整個一個完整的段落，有背景，有現象，有觀點就出来了。寫了多少字呢？86個字，也是符合要求的，也不多也不少，正好80字左右。好，看完了這個，我們再做一個練習，鞏固一下這樣觀點類的文章應該怎麼寫。還是10秒鐘的時間來看一看這5個詞。壓力、適合、緩解、樂觀、偶然。這5個詞對大家來說比較熟悉的應該是壓力，對吧？所以呀，我們的主題可以和什麼有關？和壓力有關。想一想，什麼樣的背景呢？什麼樣的現象呢？壓力具體表現在什麼方面呢？你看到這樣壓力的主題，你又想發表什麼觀點呢？結合我們詞一起來想一想。面對壓力，可能你還很樂觀嗎？你能不能保持樂觀的心情？是不是？可能是肯定的，我很樂觀，也有可能我變得不樂觀了，对不对？因為有壓力。那緩解呢？不樂觀了，是不是就要緩解壓力呀？緩解壓力，你需要做什麼？要找到適合自己的方法。這個方法呀，每個人不一樣。你可能是去運動，我可能是看電視、看電影、追劇，對不对？所以要找到適合自己的方法。偶然這個詞在整個5個詞當中其實是比較難的，因為把它要放進去好像有一點點難。那怎麼放呢？你怎麼找到的這個方法？你要通過它的意思，對不对？偶然，想想偶然的例子，偶然發現了，偶然找到了，偶然的一個機會，對不對？想到了這些搭配，再想一想，我可能怎麼用呢？面對壓力，我要找適合自己的方法，你一下子就找到了嗎？可能是一個偶然的機會才找到了什麼樣的方法適合你，對不对啊？這是老師的一個思路，僅供參考。再次說明啊，不管老師說了什麼，這道題是開放性的，你們怎麼寫都可以，只要有主題、有邏輯，詞都用到了，句子都寫對了，字數也達到了要求就可以了。不要被老師的思維帶走，老師也只是發揮了老師小小的想象力，你們有更豐富的想象力，相信你們写出來的段落比老師的更好。那首先呢，還是在這裡呀，看一看老師給的例子，然後再告訴老師你們的例子。一起來看一看吧。我剛開始工作的時候有很大的壓力，不知道如何緩解，對未來的發展也不樂觀。剛剛說了一個大背景，這兒老師說了一個小背景。這個觀點鋪墊一下，為什麼要說這個觀點？因為呀，這個小背景就是跟老師的工作有關。怎麼樣？剛開始工作的時候啊，有很大的壓力，可能不熟悉，可能不適應，對不對？不知道如何緩解，有壓力該怎麼辦？也不知道，所以對未來的發展也不樂觀，不知道以後的路該怎麼走。能不能正兒八經的把工作做好呢？能不能有一個非常好的光明的未来呢？都不知道，所以老師面对压力呀，沒有大家厲害，不樂觀了，對未來的發展也不樂觀。小背景告訴你了，老師的小背景。那出現了什麼現象？有了這個背景，我一定要告訴你具體發生了什麼，对不對？一次偶然的機會，我發現
自己適合通過運動緩解壓力。現象具體的事情來了，一次偶然的機會，一開始我不知道怎麼緩解，正好某一天我去運動了，運動完我發現神清氣爽，壓力變小了，工作更積極了，也沒有那麼悲觀了，不會不樂觀了，是不是？一次偶然的機會呀，我發現適合自己適合通過運動緩解壓力。然後呢，最後呀，來看，再往下看，然後又發生什麼了？壓力緩解了，自己也變得越來越樂觀了。這些呀都是現象。在有压力這個背景下，在我不知道怎麼辦的背景下，有一個現象出現了。偶然的機會呀，我發现運動很管用。運動完之後呢，壓力緩解了，人也變得樂觀了，對不對啊？所以現象完了，我要發表看法了，我要寫我的觀點了。觀點是什麼？告訴你，因此學會緩解壓力很重要。面對壓力一定要怎麼樣？要學會緩解，不然你會影響心情，你會變得不樂觀，對不對？這樣就是小背景加老師一個具體的現象，最後通過這個現象說一說，面對這樣的背景，我的觀點是什麼？這樣啊，我們的小段落又寫完了。看一看5個詞都用到了嗎？壓力、緩解、樂觀、偶然、適合，5個詞沒有問題，都用到了。讀一讀句子呢，通順嗎？是通順的，是對的嗎？是對的。字數呢？一共多少字？這次寫的多了點，寫了91個字，但是啊，也是超了10個字，對不对？没有寫了100、110、120，对不對呀？及時，老師覺得夠了，不再寫了，91個字不能再多了，我寫夠了。好，結束，觀點，句號，結束。最後還是要提醒大家啊，在寫小短文的時候，小段落的時候，不要只用逗號，一開始逗到最後，你給老師來一個句號，怎麼樣啊？一逗到底，不要逗老師，一定呀，逗號句號，逗號句號，多寫幾個句子。80個字呢，你一句話一口氣說80個字，累不累呀？要分層次，有邏輯，分幾個小句子。每一個句子當中寫幾個小分句，好不好呢？不要一個長句子把所有的詞都用進去。老師一般都是用小句子，幾個小分句，每一個小分句，我用一個詞，這樣即使他用錯了，也不會影響到其他詞的得分，對不對？好，以上就是今天課程當中要跟大家分享的，具體拿到了不同的詞，應該怎麼寫，用什麼樣的語法，怎麼提高你的分數，寫標點應該注意什麼，我們之後的課慢慢聊。好，今天的課就到這裡，最後祝大家考試順利，我們下節課接着聊，接着看，下節課再見。